好，我们今天来介绍我们的大力钳。那我们的差别就是说，我们的后面这个把手是专利设计，它不需要按下去才能打开，我们只要手一弹就可以打开了，不会像一般的万用钳，你没办法弹开，那你要压下去的时候，常常手指头会被夹到，反弹的时候被夹到，就被夹到了，手指头容易受伤。那我们的不会受伤，这样子就可以打开。另外，一般的钳子，它的钳口设计都是弱防钢的，弱防钢它比较软，就用久了前面会平掉。那我们的钳子前面是弱木钢的，那前面不容易用久了不容易平掉，它材质比较好，那可以用的比较久。这是我们的专利产品，万用钳。